什么叫曝险？什么叫做杠杆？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个话题。假设我现在年轻了10几岁，是35岁好了，我有100万的相关资产。在看完投资的相关书籍之后，我决定要把这100万的资产全部投资到市值型 ETF 里面。因为我生活在台湾，所以我决定把这100万的资产全部放到0050里面。让我们先假设0050跟整个台湾股市的联动是高度相关的，也就是说0050几乎代表整个台湾的大盘指数。因为我这100万的资产全部都放在台湾的股市里面，所以我的曝险比例就是100%。当台湾的股市下跌10% 的时候，我的资产也会跟着下跌10%，也就是会下跌10万元。但是如果我是一个比较保守的人，只把这100万的资产放了50万，也就是50%放到台湾股市里面，另外50万都放到定存里面，这时候我的曝险比例就是50%。同样的时间，如果台股也是下跌10% 的话，我的股票资产也会下跌10%，但是因为我只有把一半的资产放到股票市场里面，所以我的总资产只会下跌5万元，放在定存的那一块50万元是完全不会动的。股市同样都是下跌了10%，但是这是因为我只有50% 的曝险，所以我的总资产只会下跌5% 而已，不像刚刚的100% 曝险会跟着股市下跌10%。随着时间过去，我的年纪增加了10岁，我的资产也可能成长到了1000万元。这时候，我觉得把全部的资产都放到股市里面实在太危险了。如果股市这时候下跌10%，我的资产跟着下跌10%，那可是100万，并不是10万，我的心脏可能会受不了。很多投资书籍里面也都说到，随着年纪的增加，你的债券或者是以现金的比重也要随着增加。所以我决定把20% 的资金放到比较安全的资产里面，可能是定存，也可能是债券，只留下80%，也就是800万元放到股票市场里面。这时候我的曝险比例就是80%。所以无论是年轻时的100%，还是年纪较长之后的80%，这个百分比就是曝险在股市里面的比例，简称曝险。那么杠杆又是怎么一回事呢？我们在中学里面就学过杠杆这个名词，那时候听到的都是用比较小的力量去撬动比较大的物体。例如阿基米德曾经说过，给我一个支点，我就可以撬起整个地球。但其实杠杆是一个相对中性的名词，用杠杆不一定都能够省力，有时候反而比较费力，但是费力的情况之下可能比较省时，又或者可能是改变运动的方向而已。在投资里面，它的杠杆也是一样的，它是比较中性的一个投资工具。就以刚刚的举例来说，在年轻的时候，我把100%的资产都放到股票市场里面，严格来说，这时候其实我也是有在做杠杆的，只不过我的杠杆比例是1而已。而在年纪逐渐变大之后，我放到股市里面的资产变成80%，20%都放在定存或者是债券里面，这时候我的杠杆比例其实就是0.8。所以曝险跟杠杆比例其实是可以相互应用的。但是现在杠杆这个名词好像有一点被污名化了，很多人认为可能要2倍、3倍，甚至开10倍的杠杆才叫做杠杆。当然，当我们想用比较小的资金去撬动比较大的获利的时候，只要稍微不慎，就有可能会全军覆没，你的本金可能会损失惨重。所以在这里我们放弃使用杠杆这个名词，改用曝险比例来代替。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看看0050正2它的曝险比例了。在0050正2的公开说明书里面提到，正2之所以叫做正2，就是因为它使用了2倍的杠杆，也就是200% 的曝险比例。所以在这边我们把曝险比例拉出来看，它里面提到0050正2曝险比例是180% 到220%，这上下大约10个百分点，就是留给基金经理人的缓冲。简单来说，0050正2追求的就是200% 的曝险比例。举个例子来说，如果我把年轻时候本来要投资到0050里面的100万资产给它取出来，改投资到0050正2里面，这时候我的曝险比例就会从100%上升到200%。我们可以用一个比较容易了解的比喻来解释这200% 的曝险比例。刚刚提到，当我把全部的资产都放到0050里面的时候，如果台湾股市下跌了10%，我的资产也会跟着下跌10%，也就是说，我的100万资产会产生10万元的账面损失。那么，如果这时候我把100万元通通放到0050正2里面，当台湾股市下跌10% 的时候，我的资产会如何表现呢？因为正2追求的是单日2倍报酬，所以理论上，如果台股一天下跌10% 的话，正2就会下跌20%。也就是说，我的这100万资产会在账面上损失20万元。
股市下跌10%，我的资产就下跌20%，这听起来好像很恐怖，可是并没有人规定你要曝险200%啊。大人哥在书里面的最后一部分有提到，杠杆投资者可以分成6个等级，我觉得相当具有参考意义。当然，在等级1之前有个等级0，因为有些人把杠杆视为洪水猛兽，一想到杠杆就把借贷投资联想在一起。我觉得倒不必如此，因为即使你是100%用自有的资金投入到股市里面，你其实是曝险100%，也就是说你在做1倍的杠杆。如果你能够这样想的话，杠杆其实就是一个中性的投资工具了。让我们来看看等级1的投资者。等级1是持有部分的杠杆，这个等级是最初阶的，也就是说你已经知道正二这种投资工具并不可怕，而且愿意用正二这种 ETF 来做投资。举个例子来说，我自己在接触杠杆型 ETF 之前，只投资0050或是006208，但是在我了解了正二这种 ETF 之后，我选择投入一部分的资金到正二里面，可能是我投资部位的5到10%。这是我用小部位的方式去尝试投资0050正二，用小部位的资产去投资杠杆型 ETF， 我认为有2个优点。第一个，透过小部位的杠杆，可以检视自己对于杠杆的承受度。第二个，你要真正的持有杠杆型 ETF 这种商品之后，才能知道杠杆思维是怎么一回事。我觉得大部分的人在接触完全陌生的投资工具之前，都会感到害怕，这是非常正常的。我在了解正二之前，也觉得投资并不需要去借贷，更不要随便开杠杆。但是如果你能够少部分的持有杠杆型 ETF， 踏出勇敢的第一步，你就已经领先大部分的人了。第二个等级是用杠杆来代替原有的曝险比例，也就是整体的曝险比例低于100%。这个等级的投资者已经接受了杠杆 ETF 的存在，他们知道正二只是200% 的曝险的投资工具，所以他们会根据自己的风险承受度，用正二跟现金做搭配，达成自己想要的曝险比例。就以前面的例子来说，我如果是一个风险趋避者，只能够接受大约80% 的股市曝险。如果我有100万的资产，我可以怎么利用正二跟现金来做到80% 曝险呢？最简单的做法就是把40%，也就是40万元的资产放到正二里面，剩下的60万则放到定存里。因为正二是2倍曝险，所以你资产的40% 放到正二里面，就相当于达成了80% 的股市曝险。当然，这样的比例跟你把80% 的资金都放到0050里面，剩下20% 放到定存，几乎是相同的。不过，根据书里面的说法，如果你使用正二去投资的话，你手上还有60万元的现金可以去逢低加码。因此，跟80% 的资金都放到股市里面去做比较的话，你会比较安心一点。虽然在大人哥的书里面，他并不推荐你使用0050，而是高度建议你改用正二来取代0050，可以达到相同的曝险。但是投资并不是非黑即白的，中间还有无数的灰阶，所以投资人完全可以依照你自己的喜好来做投资。第三个等级是100%的曝险，这个等级的投资人又上了一个台阶，他们能够接受100% 的曝险比例，而且愿意用正二这个投资工具。同样假设你有本金100万元，这时候你拿出50%，也就是50万元来投资到正二里面，另外50万元放到定存里。这么一来，你的投资总曝险比例就是100%。可是同时间，你手上还有50万元的现金，在面对市场下跌的时候，投资者的不安会大幅降低，安全感也会跟着增加。这就是书中特别提到的50比50杠杆投资法。请记得，虽然你好像放了很多资产在正二这个杠杆型 ETF 里面，但是你的曝险比例依旧是100%。这样的曝险程度跟你把全部的钱都放到0050这种市值型 ETF， 在理论上是相同的。第四个等级，我把它称之为有达以上恋人未满，也就是说你的曝险比例已经超过了100%，但是还没有到达200%。对大多数人而言，到了这个等级才是真正的开杠杆。曝险比例超过100%，代表你的杠杆比例已经超过了1。举个例子来说，你的本金是100万，而你还很年轻，你愿意承担更大的风险来获得更高的利益，你愿意把你的曝险比例拉高到150%。在这种情况之下，你就要把75万元投资到正二里面，身边还留着25万元的现金。这时候，如果股市真的不幸大幅下跌了，举个例子来说，下跌了20%，你的损失会被放大1.5倍，也就是说，你的损失会达到30%。原本100万元只剩下70万元，你损失了30万元。甚至如果发生史上数一数二的股灾，让股市下跌40%，而你的损失被放大到60%，账面上你就损失了60万元。不管是30万还是60万的损失，对于本金只有100万元的投资者来说，损失好像不小。可是当你年纪比较大一些回头看时，
可能会觉得那30或60万只是一笔小钱而已。再加上你手上还有25万元的现金可以逢低加码，所以对于年纪比较轻的投资人来说，可能也不是世界末日。因为在投资的路上，时间就是最强大的优势。就算遇到大跌，也有足够的时间去抚平亏损。再往上就是等级5的200% 曝险，这也是生命周期投资法特别介绍的。他认为，一个年轻人在人生的前半段要使用2倍的杠杆，然后到了中老年之后，再逐渐降低杠杆的比例。有了005正2这种投资工具之后，就非常简单了。你只需要把你要投资的金钱全部放到正2里面，手上不要存有任何的现金在定存当中。当然，前提是你要有足够的钱来过生活，甚至还要准备部分的生活预备金。在这种情况之下，你的曝险比例就是200%，是完全符合生命周期投资法里面的建议的。等级5已经到了曝险比例200%，难道还有更高等级的曝险比例吗？有的。有些人不仅仅是把能投资的钱通通放到正2这种 ETF 里面，甚至他会去借信贷、房贷，甚至把股票拿去质押，借出更多的钱，再投资到正2这种杠杆型 ETF 里面。举个简单的例子来说，如果你的本金同样是100万元，你再去借了信贷100万元出来，把这200万元通通放到0050正2这种杠杆型 ETF 里面，这个时候你曝险在股市里的总金额是400万元。也就是说，你的曝险比例是400%。我觉得一般人没有必要做到这种地步，我们还是把这部分的风险跟报酬留给其他人就好了。以我自己为例，我一开始是属于等级1，我认为可以投资部分的正2来了解什么是杠杆型 ETF。在了解了它的优点、缺点跟风险之后，我能够接受比较高一点的曝险比例，也许提升到80%。但是以我目前的状况来说，并不适合使用100%甚至更高的曝险比例，因为没有必要。80%的曝险比例已经可以达到我设立的财务目标了。我为什么需要去冒更大的风险来赚那些我用不到的钱呢？至于一般的投资人，我认为你要先决定你的曝险比例，再根据这个比例去决定你要投资到0050或是正2这种杠杆型 ETF 上面。那么曝险比例要如何决定呢？我相信没有放出四海皆准的公式可以遵循。不过，我有一个简单的方法，可以帮助你了解你能够接受的曝险比例。我们可以来看看昨天直播提到的正2跟0050在过去几年的最大跌幅。你可以看到，几乎每2到3年，股市就有一次大幅的下跌。市值型 ETF， 也就是0050，每年可能会下跌17到30%，正2则会下跌30到50%。而在昨天直播当中，我们也算过，2008年这种等级的金融危机的时候，正2这种杠杆型 ETF 可能会下跌82.7%。想象一下，如果你有1000万的资产，如果你觉得1000万太少的话，你可以想象成1亿元。你能够接受你自己的1000万资产在某一段时间当中突然下跌多少百分点呢？如果你只能接受它下跌100万元，也就是下跌10% 的话，也许你的曝险比例就要设得低一点，可能是50%甚至40%的曝险比例。这么一来，当股市真的发生了30% 的下跌的时候，你只会损失12到15% 左右而已。但是，如果你能够接受这1000万元的资产跌到只剩下500万元，那么你大概可以承受50% 的下跌。这时，你应该就可以去接受200% 的曝险，也就是说，你可以把这1000万元通通放到正2这种杠杆型 ETF 里面。不过，你要再看看最下面那一行，如果发生了世纪股灾，像2008年那种等级的金融危机，你遇到的可能不是50% 的下跌，而是80几%的下跌。这时候你的1000万元只剩下170万，几率虽然不高，但并非完全不可能。在了解了最大的损失及其可能性之后，而且你也知道自己的曝险程度，你就可以踏入杠杆型 ETF 的殿堂了。祝你投资愉快，一切顺利。这就是今天的内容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并且分享给更多的人。我们下支影片见。